如果你现在手里握着几张所谓绝对安全的 ETF， 觉得可以高枕无忧，甚至觉得那是你后半辈子的保命符，那我劝你先把这段内容听完，哪怕你现在很忙，或者你觉得自己已经是老手了，接下来这些话可能会救你一命。真的我不夸张，因为到了2026年，市场的规矩已经完全变了。以前我们觉得最稳的东西，现在可能就是最大的坑。今天我不想跟你讲那些听不懂的 K 线图，也不想跟你扯什么贝塔值或阿尔法值，我要跟你分享3只在2026年最稳阵，但却最容易被大家忽略的 ETF。他们不性感，也不会让你一夜暴富，但他们能让你在别人恐慌抛售的时候睡得住觉。一定要看到最后，因为在结尾我准备了一个 bonus， 是我自己私藏的一个信号指标，专门用来判断什么时候该把这些 ETF 转换成现金的。这个我很少公开讲。说实话，这几年做投资，你们有没有一种感觉，就是心累？我记得大概是2024年那会吧，我有个朋友老张，这人特实在，平时省吃俭用，他是那种典型的听话投资者，网上的大 V 和专家都说小白不要炒股，买大盘 ETF， 买 SP500， 买科技股，只要拿着不动，长期一定赢，听着很耳熟对吧？这就是所谓的懒人投资法，老张信了，他把家里准备换房的钱大几十万全砸进了一只那时候最火的科技 ETF， 结果那年市场突然一个回调跌了 20%， 这对机构来说叫技术性调整，但对老张来说那是他换房子的首付啊。那天晚上他给我打电话，声音都是抖的，问我说要不要割肉，还会不会跌，专家不是说很安全吗？那一刻我才意识到这世界上没有什么绝对安全的 ETF， 只有你能承受的代价。对于我们这些普通人来说，最大的风险不是股票跌了，而是当股票跌的时候你的心态崩了。这就是我想讲的第一个观点，波动性就是最大的隐形成本。想象一下，你开着一辆超跑，速度很快很爽，大家都羡慕你，这就像是你买的那些热门科技 ETF， 但是如果这条路全是坑坑洼洼的泥巴路呢？你开超跑会颠到你怀疑人生，甚至可能底盘报废。而在2026年现在这个局势，政治环境这么复杂，地缘冲突一个接一个，通胀像个幽灵一样时不时冒出来，现在的市场就是那条泥巴路，这时候你需要的不是超跑，而是一辆皮实耐造底盘高的越野车，哪怕它跑得慢一点，但它能带着你和你的钱安全到达目的地。那为什么大家都不买越野车？为什么我今天要讲的那3只 ETF 总是被人忽略？原因很简单，因为人性本贪，而且我们都有一种错失恐惧症。我自己刚开始投资的时候也是这样，看住身边的朋友，今天聊 AI， 明天聊加密货币，后天聊太空科技，每个人都在谈论翻倍和涨停。那时候我要是说我买了一只波动率极低的公用事业 ETF， 大家肯定会笑我，这也太保守了吧，这是老年人投资法啊。这种社交压力，这种想要证明自己眼光的心理，让我们自动过炉掉了那些无聊的资产。但是大家关起门来说句实话，当你在外面吹嘘自己抓住了几只涨停股的时候，只有你自己知道你夜里醒来看了多少次手机，只有你自己知道那1-2次暴跌让你吐回去了多少利润。我在2026年看到的一个趋势是，无聊正在变成新的性感，现在的市场逻辑变了，以前是看谁跑得快，现在是看谁活得久。随着 AI 泡沫的挤压以及各国政策的摇摆不定，那些曾经被我们嫌弃收益低、嫌弃不够刺激的 ETF， 正在悄悄地成为大资金的避风港。这就是为什么我今天要讲这3只 ETF， 他们可能不会让你明天就买别墅，但他们能保证你到了退休年纪的时候，别墅还在那里，而不是被你亏掉了。为什么我把第一只要介绍的 ETF 称为现金奶牛？因为在2026年这个动荡的年代，现金流就是你的命脉。很多人投资只看价格涨跌，看今天账户多了5万，明天少了3万，这种心态会让你折寿的。我发现身边很多朋友之所以在市场波动时做出错误决定，是因为他们心里慌。为什么慌？因为他们所有的钱都死锁在股票里，一旦市场跌了，他们的生活水平就得跟住降。但我今天讲的这个类别，像是股息成长型 ETF， 它最大的魔力不在于股价涨多少，而在于它每个月或每季度雷打不动的把钱塞进你的口袋。我身边有个做小生意的朋友，前几年经济环境好的时候，他满脑子都是扩张，根本看不上这些每年只给 4-5% 分红的东西。但到了2025年，他的实体店生意受影响，现金流差点断掉，这时候他才发现他老婆几年前偷偷帮他存的一笔分红型资产成了救命钱，那种每个月不用看老板脸色，不用看市场脸色就有钱入账的感觉。
是任何暴涨股都给不了的心理防御。大家要明白一个道理，在2026年的投资环境下，我们追求的不仅仅是资产的数字，而是资产的质量。什么是高质量的资产？就是那种具备定价权的公司，不管外面通胀多厉害，不管电费水费怎么涨，这些公司都能把成本转嫁给消费者，然后把赚到的利润分给你。我选这类 ETF 的时候有一个硬标准，就是这家公司必须连续10年以上都在增加分红，这意味着它经历过各种经济危机都没倒下。这种韧性才是我们普通人最需要的。很多人问我现在是不是太晚了？其实投资这件事永远没有太晚，只有你愿不愿意放下那颗浮躁的心。我以前也爱追热点，哪里热往哪里钻，结果发现自己像只在滚轮上跑的仓鼠，看起来很努力，其实原地踏步。后来我把一部分仓位转到了这种现金奶牛身上，心态完全变了。当市场大跌的时候，别人在哀嚎，我在算这个月又能领多少分红，这种感觉就像是你养了一群会下蛋的鹅，外面的天气再差，只要鹅还在下蛋，你就不会饿肚子。这就是我说的投资的尊严，你不需要去求市场给你赏饭吃，而是让这些最顶尖的公司为你打工。而且这类 ETF 在2026年的走势其实非常稳健，因为当大家发现那些虚无缥缈的科技梦实现不了的时候，聪明的资金都会流向这些看得见摸得住的利润，这就是一种避险情绪的集体转移，也是你的赚钱机会所在。讲完现金流，我们要进入一个更严肃的话题，也就是我今天想说的第二支 ETF， 我把它叫做乱世保险箱。说真的，在2026年，我们不得不面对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就是世界的秩序变了。以前我们总觉得全球化是理所当然，货物自由流动，能源便宜的像自来水，但这2年大家都看到了地缘冲突、贸易壁垒，还有那种说断就断的供应链，让这一切都成了奢侈品。所以我这第二支建议大家布局的就是战略资源与实物黄金类型的 ETF。 我知道有些人会觉得黄金这东西不生利息，买它干嘛？但我告诉你，在极端情况下，黄金不是用来生利息的，它是用来保命的。我记得去年有个做进出口贸易的长辈跟我聊天，他说他这辈子最遗憾的就是在局势稳定的时候没多囤点硬通货，结果一场局部冲突导致汇率波动，他辛苦几十年的身家缩水了1/3。那一刻他才明白，纸币只是国家给你的承诺，而黄金和资源才是宇宙通用的语言。在2026年，我们要看的不是哪个国家 GDP 增长快，而是哪个国家手里握着石油、矿产和粮食。所以这类综合资源型的 ETF 就是为了对冲政治风险而生的。如果你手里全是互联网公司的股票，那你其实是把赌注全压在了和平年代。但万一世界不那么和平呢？万一 AI 发展遇到了能源瓶颈呢？你要知道，不管是再先进的算力，最后都要靠电力来推动，而电力背后就是天然气和煤炭这些实实在在的资源。我自己在配置这部分资产的时候，心态是非常平和的。我把它看作是买保险，你买意外险的时候不会希望自己出意外，但如果你真的遇到了黑天鹅事件，这份保险就是你翻身的唯一机会。而且大家看现在的政治走向，去美元化已经不是一个口号了，那是各国央行都在做的实践，他们在疯狂抛售美债换成黄金。既然这些世界上最聪明的脑袋都在这么做，我们普通人为什么不跟住走呢？这就是我说的赚钱机会，不是去预测战争，而是去布局那些因战争或冲突而变得稀缺的价值。这类 ETF 在市场极度恐慌的时候，往往是唯一的亮点，它能给你的投资组合提供一种防震功能，让你即使在新闻头条全是坏消息的日子里，打开账户一看，还有一块阵地是坚挺的，甚至是在帮你赚钱的。这种心理上的支撑力，能让你避免在最低点因为恐惧而交出带血的筹码。这也是投资中非常关键的一环，就是如何让自己在压力下保持冷静。聊完了那些听起来宏大且充满危机感的战略资源，我们把目光拉回到你我身边最平凡的生活，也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第3支最容易被忽略的 ETF。我把它形容为牙膏与尿布的胜利，这就是必须消费品 ETF。我知道在很多人的投资清单里，这类产品往往排在最后，因为它真的太无聊了。它不代表未来，它不代表科技革命，它代表的是你每天早上醒来要刷牙，出门要洗脸，饿了要吃饭，家里脏了要打扫。但恰恰是这种无聊，在2026年变成了最珍贵的避风港。大家有没有发现，这2年身边的人都在聊消费降级？以前大家追求的是换最新的折叠屏手机，是去昂贵的餐厅打卡，但现在大家更在乎的是哪家的卫生纸更耐用，
哪里的洗衣精在打折，这就是现实。当经济增长放缓，当大家口袋里的钱不再像以前那样喷涌而出的时候，人们会砍掉奢侈品，砍掉换车计划，砍掉高档旅行，但没有人能砍掉对生活必需品的需求。我记得前阵子我观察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市场因为某个政策变动大跌，那些高成长的科技公司一天就跌掉了半年的涨幅。但我看了一下这类消费品 ETF 里面的持仓公司，比如那些做饮料的、做零食的、做个人卫生用品的巨头，他们的股价居然只是微微波动，甚至还有资金在偷偷买入。为什么？因为资金知道无论世界怎么变，这些公司的生意永远都在，他们拥有一种最强大的超能力，叫做定价权。什么是定价权？就是当通胀让原材料涨了 10% 的时候，他把一瓶洗发露涨价5块钱，你虽然心里会嘀咕两句，但你还是得乖乖掏钱，因为你不可能不洗头。这种能把压力转嫁给全世界消费者的公司，才是投资中的终极防御。我以前有个朋友总想着靠抓到下一个翻10倍的科技股来致富，结果几年下来，他的账户像坐云霄飞车，最后算下来，还不如稳稳拿着这些必需品公司的分红。他在2026年终于醒悟了，他说他不再追求那种虚火，他现在追求的是一种像呼吸一样自然的盈利。我自己也深有体会，当你年纪渐长，或者当你开始意识到生活中有太多不可控因素的时候，你会特别感激这些在风雨中依然能为你守住家底的资产，它们就像是你投资组合里的定海神针，虽然不会让你飞上天，但绝对不会让你摔入深渊。这类 ETF 的赚钱机会在于它的稳定性带来的长线复利，尤其是在2026年这种政治与经济交织的混乱期，大家都想找安全感，而安全感往往就藏在这些你每天都会用到，却从来不曾认真看过的产品背后。聊完了这3类像防弹衣一样的 ETF， 我必须要停下来跟你们讲一件比买什么重要100倍的事。这件事我之前一直没说，但如果我不说，我怕你们会跌进另一个深坑，这就是你的现金防御墙。很多人在2026年犯的最大错误，就是把所有的钱，每一分存款都换成了资产，哪怕是换成了我刚才说的那些稳阵的 ETF， 这依然是非常危险的。大家要记住，真正的投资高手手里永远会留着一笔让人心安的现金。为什么？因为在2026年这种政治与市场高度不确定的环境下，最贵的东西不是股票，而是灵活性。想象一下，如果市场真的出现了那种几十年一遇的非理性暴跌，所有的优质资产都在打折，如果你手里已经满仓了，你除了看住心痛，你什么都做不了，你只能眼睁睁看住那个最好的捡便宜货的机会溜走。所以我对大家的建议是，无论你多么看好这3大 ETF， 你的账户里至少要留出足以支撑你生活1年以上的现金储备。这笔钱不是用来赚钱的，是用来买你的不恐慌的。我身边有个朋友，他在2025年行情最好的时候，就是因为太贪，把所有的应急钱都投进去了，结果家里突然需要用钱，他被迫在市场最低点割肉，那种痛是会记一辈子的。这就是我说的心理博弈。投资不是在比谁赚得多，而是在比谁在极端情况下不需要被迫卖出。所以这3类 ETF 是你的盾牌，而你手里的现金就是你的退路。只有当你有了退路，你才能在那3类 ETF 里拿得住，拿得久。好了，讲了这么多，我们已经把现金奶牛、乱世保险箱，还有生活防护网这3只保命的 ETF 都拆解完了。但如果你觉得现在冲去买入就万事大吉了，那你就太小看投资这门学问了。我最担心的就是大家听了一半就急住去操作。投资最忌讳的就是有头无尾。在2026年这个节骨眼上，买什么很重要，但怎么配置，什么时候撤退更重要。我自己的做法是把这3者组成一个全天候的防御阵线。如果你还年轻，你可以把比例稍微向现金奶牛倾斜，追求一点成长。如果你已经感觉到生活的压力，或者不想再折腾了，那生活必需品和黄金资源的比例就要拉高。这不是为了发大财，而是为了让你无论在面对什么样的政治动荡或经济衰退时，都能握住底牌。既然你非常有耐心的听到了这里，这说明你是一个真正对自己财富负责的人。我也要兑现开头的承诺，把那个帮我躲过2次崩盘的私藏 bonus 分享给你。这个信号就是铜金比，你不需要买什么专业软体，直接去财经网站搜 Copper to Gold Ratio。你要记住一个逻辑，铜代表的是经济的热度，是繁荣，而黄金代表的是恐慌，是避险。在2026年，如果你看到这个比例开始连续几个月下跌，哪怕大盘看起来还在涨，你都要小心了。
因为那代表大资金已经嗅到了危险，正在偷偷从建设性的资产撤退到保命的资产里。这就是我切换这3只 ETF 比例的核心指标。这招真的救过我很多次，我今天分享出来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少走点弯路，多留点家底。说实话，我还有另一个更进阶的方案，是关于如何利用这3只 ETF 配合一些特定的衍生工具来做对冲，让你在大跌的时候不仅不亏，甚至还能反向获利。但那个逻辑比较复杂，我怕一次讲太多大家消化不了。这样吧，如果想要这个进阶方案的朋友，请在评论区留言想要进阶方案，如果留言的人够多，或者这支影片的点赞反应热烈，我会在下一次专门做一支视频，把这套压箱底的策略毫无保留的公开给大家，这算是我跟你们的一个约定。最后我想跟大家说句真心话，2026年之后的世界，我们每个人都会活得不容易，但我始终相信，只要你愿意花时间去思考，去规划，而不是盲目的跟风，你就能活得比大多数人更体面。投资这件事本质上是认知的变现，你永远赚不到你认知以外的钱，所以保持学习，保持冷静，这才是最好的投资。当然了，这里还是要注明一下，我今天分享的所有内容纯属我个人的投资心得和意见，不构成任何具体的买卖建议，市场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每个人都要根据自己的财务状况和风险承受能力去独立评估，毕竟那是你辛苦赚来的血汗钱，谁都不能替你负责，除了你自己。讲到这里，我想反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明天市场真的出现了我们意想不到的剧烈波动，你现在的资产配置真的能让你安稳的吃下一顿饭吗？如果你心里还有一点点犹豫，那请你一定要重新审视一下我今天讲的内容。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请一定要帮我点个赞，分享给你身边也在为投资发愁的朋友。最重要的是关注我，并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你的每一个支持都是我继续分享真话的动力。这里是赚钱角度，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